陈爱玲，一个专门教小朋友的 violin 老师。小提琴，照你的命盘看起来，若无甲你这个烂桃花斩断，恐惊会影响到你真好的姻缘哦。35岁的爱玲，大哥、二哥、三哥拢成家，爸爸嘛有一个阿姨咧陪，毋甘愿做孤鸟的伊，决定1年来将家己嫁掉。身高高于176公分，体重不可以超过75公斤，身体健康，家世清白，无不良嗜好，人要长得英俊，有正当工作，收入还要高。太难听，水木。我的兴趣是热禅啊，种田禅，念经修行啊。我叫陈爱玲，我是小提琴老师。你好，我是廖俊明，计程车问奖。虾米？计程车问奖，对唔对啊？千惠姐。